你爸爸是专业做的。谢谢夸奖，谢谢大哥的夸奖。找人找个修理地方就属于饭的话成本好高哦。对头，幺儿，咋子，爸爸？走，幺儿，我两个一起去帮我叔叔修个机器。好，等会儿回来嘛，走啊，走。你不拿工具啊？去，把改刀和套筒拿到。好，你来帮我包一盒噻，爸爸。你让我一个人包2盒啊？不，够了，他那机器电位器开关轴哪个搬烂了？来，不要等会儿没带到，你慢点又跑回来拿嘛。这个机器我带了那么多工具，还是没得问题的了哈。那这2盒也是黑到同性朋友啊，有回忆的，让他随便拿。就谈你卫生来说，你没得要求。我把工具拿到，大哥，我把它拆到闹到门市一修。我今早上看了哈，那个有点发不着。好修的话找点配件就很简单。走啊，大哥，走。拿个剁剁啊？对呀，要不拿个剁剁了，他就那个样子。我要找一个只有。我现在你有事嘛？你一忙喊驾驶在等我就可以了。跑早班啦？能不能配个无线的？那会儿我没得东西的了嘛，我只看到你那个东西，应该我可以把它修得好。这个是跑哪里专线嘛？跑铜梁啊，跑綦江啊，云商到綦江啊。哎，要打开试下嘎。不想试啊，你个烂都烂了的嘛。不是啊，对，我把它拆开，有电筒。你怕没得电筒的啊？我给你来收电筒，爸爸。好多年没做了，都搞忘了，大哥。真的，后头螺丝都取过来了嘛，只有线在高头了。他拆开搞过没得？没搞过。没搞过，那我就拆起回去搞。搞了过，等会儿我送来。你明天早上要要。我驾驶是不是嘛？驾驶在等到去嘎。麻烦你。那么多大哥，老朋友了，而且你是专家，你做得到。大哥，你莫讲那些哈，真的，不存在。从你开始做的，我们明啥要了几十年。20几年了，那儿就我认识大哥，没得悄悄的。对吧？你爸爸是专业做的。谢谢夸奖，谢谢大哥的夸奖。在家儿拍个照片。你不做的话，这个荣昌大巴车的这个音响设备都要落后好多年。呀，夸奖了，大哥。找个修理地方就饭的话成本好高哦。对头。而且你爸爸在做这个的话，跟我们荣昌来做车行业的人，做车的人都，他不做的话，都很大一个损失。爸爸你要一直做，夸奖我了。你要做到退休嘛，做到天荒地老呀。要得。7点钟啊，要得。感谢感谢。哪里存在？拜拜没事，大哥。不不孝哪里存在呀？我大哥家好多钱，讲的是不讲。69队也承载了好多人的回忆哦。对头。69队3级车站，快点，7点钟，1个小时能修好不？我要先找配件。有不有哦？找得到。工位展示出来。哎呀，终于理解我的不容易了，原来改刀是越买越多，你都没有想过我拿到好重。必须的。真的，你也会有一天说，哎呀，好重。这种机器看起来不先进，是不是已经不怎么值钱了？在大巴车上面呢，像它那种硬盘机啊，就要来用一点。根据我看来哈，聊聊可能就是180、200，他说要1800块钱，所以说就修一下。如果180、200块呢，我都建议大哥换一个。1800块钱就确实有点高了哈，就能跟大哥节约一点就节约一点，还是那种排线那子拉起。真的不好吃。拿起胶在这头，害怕松哎。我像这样子，可不可以拿出去一点就不好吃？我会把那个味道拿出。粗糙，晓得不强？插孔又多。一般像修那些东西哈，看到这螺丝的骨头敲开吓人的时候，都不得那个车主啊，或者老板那些看到起也心痛。但这个没得办法的，还是骨头敲啊。
原厂的大胶吗？给我爸都干懵了。不可能跟我家的咔咔一台一颗螺丝啊，看都看不到。要不要我给你拿个手电筒？要。给你。一人一颗螺丝。螺丝扯爆了。这一段能不能播？这段要不要？要啊，真是啊。是真实的个。哎，这个设计的。取细的。大巴车啊，它要抖动，它要排线呢，到处都给你打起胶，让你扯都不好扯的，烦死了！还给你长颗螺丝，藏到这下面，对不对？你要找嘛？要把那个板子那个那个敲断了，太隐瞒了，看都看不到。手都很切啊。那就抓手的，应该劣质就可以，没得劣质的。加猪毛有没有？得行。不，是那个变味器。要把它焊到再取啊。那东西修手机的老师兄弟切个细，给你取干净。这个是啥子原理？抽真空。一下把它抽走了。抽吧，这个是变味器，开关、音量大小调节，找一个，找这个。我见过以前开了个，没想到拿我遇到过了。有一天我爸的宝藏之地。我记得我以前好像有过那变味器，2瓶。一会儿就得找。这用烙铁的有，手电器那个胶布。总结，我爸找到了很多之前想要找的，就是还没找到。那算了，我扯一个，拿个机器扯一个。哎呀，扯一个。又要扯一堆。那个就要扯那个，就这一头，主要一松了就好扯。你看别个的机器，好简单，2个排键，2下就敲到了。螺丝一大把，那么解。你弄翻了。放那儿再扯，反正就是那些东西啊，就是我们以前剩到的那旧机器晓得的。又要取细了。那些还是要修手机的老师才厉害，取细啊。那个固定支架脚少一个，大哥没法的，在那个旧机器里头取的一个那个变味器，因为你们店里就要用。有了5个脚，加它一下6个脚，我觉得够。把它中间那个脚修了，不然挡到它更短。要把够长路不够长，待会儿还焊几根线呐。哎，看得到点吱吱了，看到没有？就可以了，等下把它焊紧就可以了。可平啊，可平。大哥，这个位置少一个固定脚，给你讲一下，没得法的，找你个车的，心里来不及了。我以前有一个新的，没找到了，确实不好意思的哦，大哥。嘿嘿。还是原配的那个螺丝才得行。刚才拿了个黑色的，搞不定，是另外拿机器的。那个热熔胶打起。原装居然有打热熔胶。就它那个，它那种反正就是整稳就 OK， 装得稳稳当当就 OK， 不管那么多。关键它装到刚才那个把螺丝都挡到了，我看都看不到。为了靠谱稳当一点，我也把热熔胶给它打起。扯都扯不脱。它那个大货车、大客车的那些播放器、硬盘，它都有减震器，那个就是它的减震胶套4个，把硬盘固定到了，它就旋起，它就不会中到咚啦咚的。因为硬盘里面呢，它那种不是固态硬盘，它硬盘里面也是有光碟的，
也会有影响，所以它装的做工呢就不一样。你等会儿还是要测试一下。把胶给它打起，热熔胶，这个是话筒的高位置，那外面在敲螺杆了，固定稳。来，我们来对比较一下哈。那个就是我老个来测下来的，那个旧机器，这个就是客车的那个螺丝，差距好大嘎。哎，我跟大哥装一颗高档螺丝，那个高档螺丝高了一点，只有装那个原装螺丝，这个没得了。我走，大哥，我给你赔个0.2个多多。我要看下你刚才拍那个照片，因为我没得个插头在那边。头子边边前2根是正极，没得头子的，不好使。好，打铁的话就磕在就可以打铁了噻，开得起了，对，得行了，开起起了。听声不？开音量啊，听不起，我没有声音，没得插头的嘛。哎，音量开得起了噻，看到没？看得到了。哎，我调那个看。这是音量大小，嘛还有个按呀？这个机器有那个功能，这个是声道开关开，这是能接好。要熄火了啊？有火花的嘛？哎，有的嘛，有啊，来了，又来了，应该是没接好。来了哈，还在开机。那是我开关应该没得问题的吧？我找来开关，哦吼，怎么回事？这个关机。好了，好慢，大哥是你的机器慢了，还是那个开关的问题了？音量大小是调得到了哈。那你看那个菜单，点了有感觉，按到有开关呢，那个也按得到开关，也有感觉。那个还有个头子没装出来呀？本来有没得？有，要给他来测一下，不对的，头子都没装出来。那小头子 USB， 它那个卡到里头就是了。待会儿开发者给他打点交哦，那个工艺确实看到着急呀，到位了，热熔胶伺候。木工师傅叫你胶粘钉子钉，被子不走形，这样应该对了。一会儿跟他拿个去帮大哥把它安装好，起2个了，没得现货的，还在机器高头测的一个。刚刚是为啥子按不起啊？存在哈，大哥，那个变位器是扯的个，就机器高头测下来的。它如果是那个变位器还有问题，装上去还有啥子问题，我去拿一个变位器回来，改天再换就算，哈哈就搞定了。拿个新的。哎，你要把那方的爸爸大哥确实尽力了哈，确实没找到了。我以前只拿了一个来备用的，嘛都10多年了。10多年的东西你还能找得到吗？我记得是磕到一个，因为它好小嘛，就是能大点点一个。1、2走，我们就跟叔叔把机器装起。马上我给客户贴。去的时候天亮的，出来就黑了。哇，这倍儿亮！嗯，你一天才给你点儿人得哪儿给你好钱可以哦？我是零工者，这助理对，我是助理，哦，他叫董事长，不叫董事长。你开起的啊？开的。呀，不，我换你那个，你那个座子那座都不是没得了吗？开起电了。喂，电好大的回音呢？喂，啷么调？搞不懂，真的搞不懂。喂，大哥，他不让我出来。刚才都有的嘛。哎，来了。喂，这是哪？这是话筒。啊，等一下哈，听吧。喂。就是要得大哥。好像喂。不巧，耶，老朋友了。二老跟大哥一起耍，要得就能走，大哥。那麻烦你。不存在。没得事，大哥，拜拜。拜拜，说。成功搞定，拿了个旧开关换起就可以了。回去上班。